大家好，我是周卓勇。从今天开始，将会由我为大家讲解漆画艺术。这次的节目由4个部分组成。第一部分是漆艺的简介，第二部分是漆画的基础技法的示范，第3部分会介绍一下亚洲其他国家的漆艺简史，第4部分会分享一些现代的漆艺家和漆艺作品。漆器艺术的产生在人类文明发展史上具有相当重要的地位。漆器的制作是中华民族众多伟大的发明之一，也是我们中华民族优秀文化遗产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从工艺史的角度来研究，漆器制作工艺不同于玉石加工工艺，只运用一些物理的和机械的原理，用一些类似钻孔刮削、磨光和刻画的加工方法来制作。而漆器制作的工艺需要从采漆、制漆开始，到修饰成器，没有成熟的化学技艺是没有办法实现的。我们的先人实际上已经不自觉地将化学原理应用在其中，将漆作为一种防护材料、装饰材料应用在我们的生活之中，为人类更为广泛地利用自然资源来创造丰富多彩生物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漆树的枝叶生漆，在常温之下干燥，会结成黑色、质地坚硬、有光泽的漆膜，具有的优良特性如耐久性、耐磨性、耐水性、抗酸碱性、绝缘性等等，是现今许多天然合成树脂都无法比拟的，是世界上一种非常理想的天然涂饰材料。尤其生漆的耐久性令人惊奇，几千年前的漆器出土，现在还是光泽照人。我们的祖先早在7000年前就发现和利用了这种优秀的材料，经过几千年的发展，这种优秀材料至今还广泛应用于现代的许多行业。此外，值得注意的是，中国漆画的产生时间并不长，上个世纪60年代，越南的漆画发展势头迅猛。要知道，我们国家拥有了数千年在器物上修漆的文化和历史，而当时的越南反而把漆用来绘制漆画，而且发展得十分成熟。于是我们当时国家的领导人就决定要向越南学习漆画制作的技法，因此文化部先后派遣了数十位的艺术工作者到越南学习越南的磨漆画，再到后来国内才开始慢慢增加漆画创作的人。因此我们要了解漆画，必不可少的就要从我们国家悠长的漆艺历史中去了解。那下面我们就来简单了解一下中国的漆艺历史。在新石器时代的墓葬遗址当中，发现有修漆的器物主要有木碗、陶罐、陶壶、陶箍等，多是生活器皿。这个时候，在器物表面修漆主要起到了装饰和防潮的作用。原始时期的漆器制作比较简单和粗糙，漆器的装饰技法比较单一，以木胎上色漆修涂为主。下面的这只木胎朱漆碗，距今已经有7000多年的历史，它出土于浙江余姚和母渡遗址，是迄今为止中国乃至世界上最早的漆器。到了商代时期，漆器制作开始讲究，除了用色漆修涂之外，还创新的将青铜器上常用的纹饰，用浅浮雕或者镶嵌蚌壳、宝石等等技法表现在漆器上面。下面的这只商代彩绘雷纹漆器残片，我们从它的表面纹路就能知道，它是借鉴了当时青铜器经典的纹样。另外，商代还出现了金薄片镶嵌，那是我国漆艺史上镶嵌工艺的开始。春秋战国时期，漆树的分布十分广泛，出现了大面积的人工种植，漆的应用越来越广泛，漆工艺的精细程度也逐渐提高。漆器的胎体的选材也变得丰富起来，不再仅仅局限于木胎，还出现了竹编胎。此外，薄木胎体增多，而且还出现了以麻布和漆灰做成的夹竹胎。
这种变化使得器物更加轻盈，而且制胎工艺的提高也会使得漆器造型品种增加了起来。这时候流行的装饰技法是彩绘和锥画的结合。锥画是战国时期新出现的技法，就是用尖锥状的工具在漆面刻画出细若游丝、流离飘动的线条，也是唐代枪金技法的前身。战国时期迎来了我国漆工艺史上的第一次繁荣。战国时期漆器已经运用到了社会上的各个领域，生活用具如商、禹、豆、盆、盒、帘，家具如机、案、床，乐器如瑟、钟骨架，武器有盾和矛等等，丧葬用品有漆棺、镇墓兽等等。漆器的装饰手段层出不穷，器物的形制也更加丰富多彩。例如，战国时期的曾侯乙编钟，木质部分的底部修以黑漆，装饰纹样为红、黄色漆修图的三角卷云纹或者雷纹。还有这件彩绘龙凤纹漆盾，它印证了修漆在生活用品之外的应用。秦、汉、三国漆器，秦代文化受战国时期影响，各种工艺，包括漆工艺，仍然继承了战国遗风。从出土的漆器来看，彩绘技巧达到了相当高的水平。汉代的漆器是中国漆工艺史上的一个黄金时代。从出土的汉代漆器考证来看，数量之多、品种之全、工艺之精、出产地域之广，都达到了前所未有的水平。贵族们在生活中逐渐用漆器取代了青铜器。这时期，漆器的地位可以用无物不漆来概括，可以说是当时的漆器已经被用在社会生活的全部，无论是宫廷、士兵还是平民百姓，生活都离不开漆器。从长沙马王堆出土的文物当中，我们就可以领略到漆器在当时人们生活中占据多大的位置。这件马王堆1号汉墓出土的彩绘漆地器棺，是整个1号墓出土漆器中的精品。棺内涂朱漆，棺外以黑漆修地，整个棺身四周都装饰以极其流畅的云气纹。云气中又以堆漆技法画有众多的仙人神兽，形态各异，变化多端，富有浓厚的浪漫主义色彩，也表现了作者丰富的想象力和熟练的工艺。汉代漆器的装饰技法也有了新的发展，出现了金银片镂刻花纹镶嵌，这也是唐代盛行的金银平托技法的前身。另外，呛金技法也出现了，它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汉代锥画技法的前提下，再填以色彩而形成的。唐代时期，随着瓷器的发展，价格相对低廉的瓷器日渐取代了漆器在日常生活中的地位，因此漆器便朝着工艺品的方向发展，制作要求更加精益求精，风格也更加奢华。其中最能体现唐代漆工艺突出成就的，就是螺钿镶嵌和金银平托。这件螺钿镶嵌紫檀五弦琵琶，现藏于日本奈良东大寺正仓院。它是我国唐朝宫廷送给日本圣武天皇的唐代艺术精品，是目前世界上仅存的最早五弦琵琶全式杰作。唐代的螺钿镶嵌技巧在此琵琶上发挥到了极致，它表现了大唐盛世的繁华。这件金银平托四鸾衔兽纹铜镜是唐代金银平托工艺的代表作品。而所谓的平托，就是把很薄的金片、银片剪成纹样，贴在漆器上，然后照漆至覆盖金银片，最后磨显出来，使得纹样和漆地在一个平面上，我们把它称之为金银平托。宋代时期最具特色的修漆工艺是素修漆器。素修就是指通体一色或者表里异色，它质朴无纹，造型美观。因为受到宋瓷的影响，漆器多数为花瓣形，它的轮廓线和比例极为讲究，圆润而挺拔，严谨中透着飘逸。这就是当时的一个黑漆葵瓣式盘。元代漆工艺中体现出较高水平的有枪金技法、
螺钿镶嵌技法、雕漆技法等等。其中，雕漆发展到元代已经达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其技法虽然与宋代相同，但是漆层更厚，雕工更加细腻，模质更加圆润。代表作品就是这件剔红水仙花纹盘。雕漆就是在器物表面刷出一定厚度的漆，再在漆层上雕刻花纹。根据漆层颜色的不同，还分为剔红、剔彩、剔锡等等。雕漆是极其繁琐的工艺，而且对于制作者和运用的材料要求十分的高。能够进行雕刻的漆层一般需要8到15毫米，而其中1毫米的漆就要刷17遍，而且还要等1天的自然阴干时间之后才能继续刷下一层。我们可想而知这个技法对制作者的要求有多高。下面这件是当时十分著名的张承造剔红质子花纹圆盘。明清时期漆器制作最大的特点就是将2种或多种修饰技法结合在一起，使漆器更加绚丽生辉、光彩夺目。中国漆器发展到了明清，已经到了千文万华的全盛时期。镶金、描金、填彩、螺钿镶嵌、雕漆等等，各种工艺技法百花绽放。在这里尤其想介绍一下在明清时期十分盛行的技法百宝嵌。百宝嵌顾名思义，就是将各种珍贵材料镶嵌在器物表面，组成各种图案的做法，是属于镶嵌技法的一种。其实这个技法在西汉末出土的漆器上已现雏形，而到了明清2代才十分盛行开来。我们来一起欣赏一下这件作品《百宝嵌雄鸡图七砂沿河》。它是扬州名漆工卢奎生的代表作品。沿河长方形，七砂地，盖面用玉、螺钿、红珊瑚、绿松石、象牙、玳瑁等嵌出山石、菊花、雄鸡等图案，画面清新简洁，富有生趣。此外，明代隆庆年间的一位漆工黄成全面叙述了有关修漆的各个方面。他总结了我国古代漆器工艺的丰富经验，写出了现存最早的一部漆器工艺著作《修饰录》。中国现代的漆画，它始于20世纪的60年代，文化部派遣了蔡克正、朱骥等人到越南学习了越南模漆画。而等到1984年，漆画成为了第6届全国美展参展的画种。到1990年，在北京成立了中国漆画研究会，乔时光先生担任会长，中国漆画家群体初步形成。2009年，漆画成为了全国美展独立画种，设立了独立的展区。在现在，全国的各大美院都开设了漆艺课堂，培养了一批又一批的漆艺创作者。接下来呢，我们来了解一下中国的各个漆器产区。北京的近代漆器中呢，最具特色的工艺是雕漆工艺。北京雕漆的生产量占全国的70%以上。经过了几十年的变化呢，北京的雕漆逐渐形成了跟古代传统不同，又跟其他地区不同的一种地方特色。在工艺上呢，宋元明清时代的雕漆呢，以木胎为主，而北京的雕漆的内胎大部分采用金属，其中又以铜胎为主。而我们所讲到的内胎，其实就是我们上漆之前的一个胎体。在颜色上呢，北京雕漆基本上沿用的是传统的红、黑、黄、绿4大的漆色，其中又以红色为主要的颜色，同时也会出现一些色调差异比较少的漆色。例如红色系里面的颜色呢，又分成暗红色、棕红色、焦枣红色、朱红色等等。经过了几十年的一个发展历程，中国工艺美术家杜秉成跟刘金波，他们2个人开创的高浮雕技术，把雕漆提高到了一个更高的水平。例如杜秉成呢，他创作的20英寸的剔红镂空斗圆花篮盆，就是一个技艺超群的珍品。他曾经获得莱比锡博览会的金质奖。这个作品是在一个铜台
斗圆盘上面修涂大红漆500多层，其中仅仅涂漆就花费了将近8个多月的时间。然后盘中采取的是镂空雕刻的工艺方法，刻着的是一个很硕大的花篮，花篮上面呢又刻以竹编攀插式的图案，花篮的提梁缠花盘绕，许多种的花卉呢从篮中伸向花束，例如牡丹、菊花、芍药花、腊梅、水仙、月季、栀子花、蔷薇花、玫瑰花等等，竞相开放。各种的花卉花蕾枝叶层次分明，是近乎全浮雕的艺术处理。而盘的底漆，花卉的单色四周刻满了细密精巧的云雷锦纹，整件作品的漆色光润沉稳，手感细腻滑润。北京雕漆创造的生浮雕、镂空雕等等，向人们展示了雕漆表现的一个新领域。在题材上面，北京的雕漆经过了几十年的发展，在纹样题材开发方面呢，取得了比较好的成绩。例如山水题材呢，就分清了山水和人物两种。青山水图就是指刻画山水、花草、楼阁等等的景致，而不刻画人物。人物山水呢，一般分为人物图跟历史故事两种。另外呢，还会取材于全国各地的风景名胜，特别是北京的各种景观，这使得北京的雕漆具有了很强烈的地方特色和宫廷情趣。例如北海公园、颐和园的昆明碧波、天坛的祁连、神迹等等，都是在北京雕漆里面经常出现的题材。人物题材方面呢，大部分都是选材自一些古代的民间故事、神话故事、各种的传说，例如《山海经》、《红楼梦》等等。而花鸟题材中，一般采用较多的是一些圆润丰满的、枝叶花瓣比较硕大的品种，例如月季花、牡丹花等等。博古题材就是指用古代的一些用具，例如琴棋书画、陶瓷器皿、青铜造型等等，组合成一种寓意比较深的静物画面，使得雕漆具有更加古朴典雅的情趣。在品种上面，古代雕漆呢，大部分都是为宫廷服务的，它的品种、造型、装饰纹样都是依据宫廷生活中的要求来设计。然而现代雕漆的商品性质以及它的那个适应人们现代的各种需求，决定了雕漆在品种上面大范围的开拓。从品种上来看，北京雕漆大致分为瓶类、盘类、罐类、盒类、屏风、家具、文具、烟具，还有茶具、灯饰、首饰、建筑装饰品等等。上个世纪80年代，北京雕漆还出现了一个全新的艺术种类，就是雕漆画。这种艺术形式将漆画的观念跟雕漆的技艺结合在一起，成为了一种绘画表现的新形式。江苏和上海地区的漆器文化。江苏扬州是一个很古老的文化城市，早在汉代的时候，扬州的漆艺已经有所发展。扬州汉墓出土的漆器不下万件，其造型轻巧，漆绘甚密而不琐碎。它的艺术水平呢，不在长沙马王堆出土的文物之下。到了唐代，扬州成为了全国的商业手工业的中心，珠宝镶嵌漆器、漆木家具、金银平托铜镜都在扬州地区有了十分成熟的发展。明代时期，扬州的漆器已经形成了罗甸镶嵌、百宝嵌、剔红等等的著名雕嵌品种。清代是扬州的一个全盛时期，那时候的扬州出现了空前的文化高潮，漆器影响到了全国范围，并且被那时候的士大夫们所钟爱。仿紫砂漆、绿橙漆、线刻、八宝灰等等的深沉暗雅、不娇不媚，跟士大夫精神默契的一些漆艺文玩，成为了明清扬州漆器的一个流行工艺。到了近代呢，平模罗甸、雕漆嵌玉进一步发展，成为了扬州的特色漆艺。江苏的苏州漆器的历史十分悠久，吴江县的新石器时代遗址呢，就曾经出土过漆绘的陶漆。漆绘陶漆就是在陶制的器皿上面上漆的一个做法。
当地的月光塔就曾经出土过北宋的一个嵌螺钿藏金匣，雍容瑰丽。到了清代乾隆年间，那是苏州漆器生产最鼎盛的时期，雕漆、脱胎漆器精工无法比拟，享誉全国。现在的故宫博物馆就藏有乾隆时期的一个雕漆绣球、花团香宝盒等等的许多苏州产的漆器。而上海漆器的产品主要是各种规格的桌凳、橱柜和屏风等等。装饰的工艺呢，主要也是镶嵌、刻漆、彩绘。上海的漆器接过了扬州漆器清雅精丽的特征，并且受到了西洋绘画、海派艺术、通俗绘画以及上海风俗民情的熏染，逐渐就形成了比扬州漆器更加细巧纤瘦的上海风格，大量采用了民间流行的故事和吉祥如意题材，突出了画面的一种通俗性、故事性和观赏性，花式娇媚纤细，比较迎合市民的趣味。到了60年代初，漆器艺人乔松林制作的镶嵌漆器《天女散花》就被上海博物馆作为珍品永久收藏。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安徽、浙江、山东地区的漆器。安徽地区最闻名的漆工艺就是菠萝漆。到了宋代，安徽的屯溪就已经有了菠萝漆的工艺。菠萝漆具体的做法就是在漆胎修了推光漆之后，立刻撒上一些破碎的螺钿细沙粒，等待干了之后呢，再依次涂以黄、红、黑等等颜色的推光漆，逐层填平漆面。等漆面干燥之后呢，再用砂纸磨显出螺钿的沙粒。这时候呢，漆面围绕着一些螺钿细沙粒，就会呈现一些黑色、黄色、红色漆所形成的一些圈纹的纹样，当地就把它称为破螺漆。屯溪的菠萝漆发展到后来，当地的艺人就会使用石青、石绿、石黄和朱砂等等的矿石颗粒，依次撒在漆面。等干了之后，同样也是依次涂以红色、黄色、黑色等等的推光漆，然后再磨显推光。围绕着矿石的颗粒周围，同样是会出现一些圈圈的纹样，因为石黄起纹就像一些菠萝眼，因此呢，就把它称作为菠萝漆。浙江主要的漆产区是在宁波跟温州两个地方。宁波的漆器又以古嵌、泥金彩漆、铸金木雕、擦漆为特色工艺，而其中又以古嵌最为有名。古嵌漆器，它的意思就是在硬木器具上面按照图刻出一些凹陷的纹样，然后将牛骨片、螺片、黄杨木片或者一些玉石片按照纹样锯成一些嵌件，然后先在凹陷的地方涂以大漆，然后再把这些嵌件嵌入到这些凹陷里面，之后再打磨平整，再擦以大漆就能完成。完成之后的古嵌漆器成品经久耐磨，光泽常新，凝重典雅又清新宜人。而宁波呢，它在隋唐时期已经是主要的通商口岸，它所产的古嵌漆器便通过日本遣唐使流入到了海外。如今日本的奈良正仓院收藏的我国隋唐时期的古嵌紫檀木棋盘和双鹿盘，便是来自宁波。到了清代的乾隆时期，宁波的古嵌已经驰名海外了，它跟扬州的螺钿镶嵌、广州的象牙镶嵌齐名。接下来呢，我们来讲一下温州的漆器。宋代时期，温州的漆器号称全国第一，其中又以堆漆描金最为有名。在两宋期间呢，温州还流行漆泥塑，主要是用在一些寺庙的佛像和一些妇女的妆奁上面。到了近代，手艺人会将堆塑和雕刻结合起来，然后用白色的陶土加上矿物颜料堆塑成浮雕状的图像，表现一些山水人物，然后制成黑色、咖啡色、深绿色的盒、屏风等等，世称欧塑。那现在欧塑大多数是以浅浮雕，在上面敷以漆彩，装饰在一些漆屏风、漆画框、
挂镜以及家具、首饰盒上面。欧塑的代表作有谢香如制作的少山插屏、北京人民大会堂浙江厅的巨型屏风、西湖天下景等等。下面呢，我们来讲一下山西、甘肃、陕西地区的漆器。山西主要的漆器产区在平遥，在清朝到20世纪20年代，平遥一直是中国的一个金融中心。在这段时间里面，山西的富足主要体现在山西人的生活器具上，他们所使用的漆器描红着绿，金碧辉煌，体现出了山西的一个殷实。到了乾隆年间，平遥的漆器已经出口到了新加坡、美国、俄国等地方，到1922年甚至出口到了法国。山西平遥主要是以黑漆推光、堆骨描金造漆为特色技艺，产品有例如首饰盒、石盒、石盘等等。堆骨其实是平遥漆器业对于堆漆的一个特殊称谓，他们会用漆灰略略堆出一些山石的阴阳高低，因为花纹鼓起来，所以就叫它堆骨。堆骨描金造漆就是在堆纹干了之后，薄薄的罩一遍上金漆，等上金漆的表面稍微干燥一点之后呢，就贴金银箔，或者是用丝棉球裹一些金银箔粉，涂在漆面上。等上金漆干透之后，再在上面描金，在上面勾金，或者用色漆来描画。描画完成之后呢，待干，然后再照塑成透明漆，再打磨出来。今天山西漆器的风格特征主要还是明清时期山西漆器风格特色的发展和延续。平遥的堆骨描金造漆做法，做成的金碧山水屏风橱柜，以及一些黑紫推光漆地、彩画屏风橱柜等等家具，效果十分的富贵喜庆，因此被当地的人们所喜爱。甘肃天水地区自古就盛产一些优质的生漆，天水的先秦两汉墓葬就曾经出土漆器多件，宋元明时期的墓葬呢，也有一些漆器出土。甘肃本土的漆器主要是一些单色素修为主，或者有一些描金或者是珠绘纹饰的装饰图案。漆器的胎体主要是一些木胎、竹胎、皮胎、藤胎制成箱、柜、盘和，长期在甘肃民间流传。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川贵地区的漆器。成都它是四川的一个重要漆器产区，成都的漆器主要是以雕填和锡片平托为特色工艺。雕花填彩就是镂嵌填漆，它区别于扬州跟北京的做法。成都的雕填漆器就是在灰地上面呢修涂2遍黑漆，等漆面干了之后刻花纹，刻花浅平，只是将表层的漆膜轻轻刻去，然后再刮入一些彩漆。接下来就是磨平推光。雕填引花就是在镂嵌雕漆的技法上面再贴金照明的一种漆艺的一种技法。它在刻线纹样之后呢，贴金银箔，照透明漆，并且打磨推光，描漆引花，花纹会引在漆层的下面，呈现一种浮雕感。锡片平托就是将刻好了图案外轮廓的锡片贴在中途漆面，然后再全面的修漆，等待干了之后再磨显出锡片。锡片上面会浅浅的刻一些纹样，这十分讲究行刀的一些角度跟走向，会造成随角度变化的折光，然后再在上面罩一层透明的聚氨酯。成都的锡片上面纹样刻画十分细致，刻纹内外都呈银色，显得明丽秀美。而雕锡跟填彩结合，就是雕锡填彩。成都的漆器工艺还有钩刀、针刻、呛金、呛彩、描金、岩绘、石绘、变涂、螺钿镶嵌，还有蛋壳镶嵌等等。代表的作品有1986年的一个名叫鲤鱼的禅盒，还有名叫虞美人的花瓶，它们都被中国的工艺美术馆所收藏。1989年龙腾堆漆大花瓶，还有百寿陶盒
仿古的龙纹雕填引花大花瓶，参加了全国的工艺美术展览，也被中国工艺美术馆作为珍品收藏。其中龙腾堆砌大花瓶高达170厘米。重庆的漆器主要是由美术学院的现代漆器跟漆器工厂的传统漆器所构成。在20世纪的30年代，沈福文先生就在重庆率先创办了四川省立艺术专科学校的漆器科。随着艺术专科学校上升为四川美术学院，漆器科也成为了全国高等学府里面第一个的漆器专业。在半个世纪以来，四川美术学院漆器专业云集了像杨富明、肖连恒、何豪亮、李大树等等一批有比较深的漆艺造诣的教师，他们在沈福文先生的带领之下毕生耕耘，从器皿的造型、色彩、纹样乃至制漆、修图等等方面开展了教学的研究，并且采集了一些西南地区少数民族美术跟民间美术的精华，融合了四川当地的堆漆、研磨、彩绘，还有结合了一些日本变图的技法，使得四川美术学院的漆器既有现代气息，又有醇厚的乡土情味。重庆漆器的特色工艺主要也是堆漆、研磨、彩绘和变图为主。贵州的毕节大木漆是我国的4大名漆之一，它的漆叶十分粘稠，造性很好，成色比较深。而大方这个地区，它所生产的漆占了贵州生漆总产量的1/3以上。大方这个地区古时候称为大定，而漆器生产大约开始在明代的洪武年间。从19世纪开始，大方就生产了大量种类繁多、工艺精湛的漆器。到了道光年间，大方漆器作坊遍及了整个城内，漆艺的从业者达到了有上千人。大方漆器其中以皮胎最有特色，它们的皮胎是用马皮或者是水牛皮为原料，经过水浸泡、火烘等等的步骤制作而成。因为受到了皮料的一些形状和成型方法的限制，皮胎漆器多数为方形、圆形，成型的方法有圈裁和整箍为主。圈裁的意思就是将牛马皮裁接成四面体、六面体、圆柱体等等的合贯坯体，而整箍就是用模子冲压皮张，形成一个盒子的胎形，或者将皮张包在钢模外面冲压成异形器皿，然后再通过刮灰、整形、固形等等的步骤，使得器物方圆规矩、缝口密合，然后再在上面修漆装饰。皮胎漆器的优点就是耐高温、耐摔、防潮、防蛀、防开裂等等，它的坚实程度还有盛入茶叶等等食物的保色保味功能上面，均在其他胎体的漆器之上。